随虔诚的听众，拄则甲咱各位所讲解的六祖大经，这是解说甲正文第5页。拄则甲咱各位所解说六祖大经，就是解说甲正文第5页。对头算倒来，就是解说甲第8节。对头算倒来，就是解说甲第8节，就是解说甲游入梦中，行坐不落。即马就是要来说来解说下面，下面就是后2日，有一童子，伊对方国唱上奇奇。慧能一问便知此其未见本性，虽未忘教授祖师大义。虽问童子曰：上者何机？童子曰：密者隔了，不知大师言。世人生死时代，欲得传付依法。令文人作记来看，让我大义即付依法为第6组，身手上自以南廊辟上，事无相记，大师令人解上，以此其手免堕恶道，以此其手有大利益。慧能曰：上人5处塔对8个疑惑，未经行之当前，望上人引之其前礼拜。童子引之其前礼拜，慧能曰：慧能不识字，请上人为托。时有江州别驾，省长名日用，便高声托慧能闻意，随言。亦有一句望别驾为师，别驾言：你亦作记，其事稀有。慧能向别驾言：欲学无上菩提，不得轻易初学。下人有上上德，上上人有无义德。若轻人即有无量无边罪。别驾言：你但上记，我为你师。你若得法，先师度我，勿忘此言。慧能奇曰：菩提本无事，明镜亦非大。本来无一物，何处惹尘埃？即马就是要来解说这段的道理。这段就是属于六祖大师行游分类，应该是属于第8段。第八段呢，就是伫咧说明慧能大师来做记上。慧能大师的记，甲神秀大师的记有所不同。所不同者，就是慧能大师的记咧，已经是明心见性，也就是讲已经功夫上手啊。神秀大师的记咧，抑阁是在修行中的记，这是两位伊的记绝对不同的所在。咱即马呢，就来依照这文来解说。后2日，讲古早经过2日，经过2日呢，有一童子，伊对方国有一个童子。伫遮所讲这个童子呢，就是讲还未经过完整的修道者。这个童子呢，毋通该当作讲是一个囡仔意思。在《华严经》内底有一句叫做讲做有一个名叫做讲做现在童子。
现在同志呢，即就是讲有迄个求道心，也真正发心嘛。伫伫咧求道，结果咧参访了53位善知识。所以伫即个所在所讲的同志咧，应该就是讲有迄个求道心来实验修行，但是呢，还未落法的修行者。也可以甲伊当作讲，就是一个三面啦。那这位同志呢，就对迄个对方经过，这个对就是讲骹对，这个方就是讲迄个骹对经，对方就是骹对经。所以讲对迄个骹对经经过，就畅上其机。因为新秀大师伊做这个资料。五祖啊，讲哎呀，这个基做得真好，恁应该爱好好啦，依着这个基来去修，就毋免对恶道。伊这个基来修呢，有真正大利益，所以每一个人每日都拢伫咧上这个基。当然，伊这个同志也是来实验的一个修行者，所以呢，伊也是共款来伫咧上迄个基。也对这个骹对经经过上迄个机，去互慧能大师听到。慧能呢，一文便知此机未见本性。慧能大师伊本身是已经功夫有上手已经有见本性的一个人，所以这个听就知了。知影啥物呢？知影讲这个机根本呢是还未见到本性，因为这个机乃是一种的修行机，就是讲心敢像一个明镜台，但是必须好好来甲伊切落清气，毋通互伊有烦恼。这就是在修行中的机，毋是已经见了真心本性的机。所以才讲做一文便知此机未见本性。本性就是讲本来的自性，所以佢就讲本来呢，就是讲咱众生本来就是基足，众生本来就是基足的体性，这名叫做讲本性。本性也就是人人本具的佛性，每一个人拢基足的佛性。这位慧能大师，这个听都知影讲，新秀大师这个机是还未见到本性，也就是讲还未明心见性的意思。讲随未忘教授诸实大义，就是讲伊虽然来五祖的这个所在，还未心望着五祖来甲伊教，来甲伊传授伊的法，但老早呢已经就知影这个佛法的大义，对佛法的大义呢，伊老早已经知啦。虽闻同志上加好记，所以呢，伊就问这个同志，讲你所上的这是属于什么机因为毋知讲这个机到底是什么人做的。所以才问讲，你所上这是属于什么机同志你这觉了不敌大事件，世人生死时代，欲得传佛依法，令文人作记来看。讲哎呀，你这个觉了，这个觉了意思就是这个同志咱是看袂起。那照这看起来就可以了解讲，五祖伊是一个南方的人，人呢无介大汉，可能顶到每一日拢出去炒茶、打茶去卖，当然皮肤真粗啦，面呢拍甲是乌乌啦，所以呢就是一个南方的未开发的野蛮人共款。再讲做你这个觉了，讲你毋知影大师安尼讲是毋是？大师来讲呢，讲世人生死时代，
这呢就是这个董主啊，将五祖所开示的话提起来讲的。五祖有一天对因遮文人讲世人生死时代，就是讲咱在这个世间的人，倒一项代志上大，就是生死这项代志。生死这项代志，这是最大的代志。因为咱人的痛苦，就是在生甲死的中间。而且呢，并毋是讲死去了就解决了。死去了，虽然是讲咱这世人所有的物件完全拢报销了，随着咱人死去，一切拢无去，但毋是讲你就会当煞，在生前所做这善恶业，就看因来去，搁在另外一个所在去受果报。所以生死这个代志是最麻烦的代志，最大的代志。这是五祖在前面开始这弟子的，讲欲得还复而还的，令文人作记来看。讲大师，这就是指五祖弘忍大师啦。讲五祖弘忍大师呢，伊要传这个衣甲帛互人，要付衣帛来互人。要若是要得到这个衣帛的人，就应当爱做记来看。所以就命令这所有文人每一个啊，爱做迄个记来。在前面有安尼讲啦，讲各作一记来填五坎，用五代以复逆依法为第六代祖。这个小啥物啦？就是根据六祖所甲五祖所讲一句话呢，来甲慧能大师讲啦。讲用五代义啊，即复依法为第六祖。讲假如什么人，若是啊，会当互来悟着大义，就是讲会当互悟着佛法的大义，那就将这个衣甲帛来付回。就是讲将衣帛来传回意思，就可以来做第六代祖。讲身手上座以南龙辟上啊，事无相记。讲因为五祖弘忍大师有这个命令，所以啊，这位身手大师啊，就在南边走廊的边的所在来写这个无相记。为什么叫做无相记呢？因为五祖有安尼讲，讲凡所有相皆是虚妄，但留此记一定相似。本来伊是要叫迄个罗强峰在南边走廊的边的所在来画迄个五祖的显密图以及呢，要来画灵溪境的变相要互人来礼拜。那这是一种有相的物件，因为伊要画迄个所在啊，身手大师伫遐先解写身是菩提树这首记伫遐，所以五祖啊，就甲迄个罗强峰安尼讲啦，讲经典有伫咧讲，凡所有相皆是虚妄。所以呢，无需要搁再写这个无需要画这个图啦。这图是有相之法，只要留这个机会人相信就可以。所以呢，这个董主甲时来所有的人，一定就将身手大师所做这首记，该当作个，这就是一种无相记。讲这位身手上座啊，在南边走廊的边所在，来写这个无相记。讲大师令人介绍，大师就是在指五祖弘忍大师咯。讲五祖弘忍大师啊，就命令在时来所有的人拢爱来上。这个上就是背上啦，就是离开迄个文字也要背。这个动作老早也背上所以毋则背上到骹对经的所在，才去互慧能大师听到咯。
讲以此祈受免堕恶道，以此祈受有大利益。讲假若若是当依照这个祈来受啊，就毋免堕落恶道。这是在前面五祖所讲的啊，讲以此祈受免堕恶道，以此祈受有大利益。这是这位同主啊，将五祖所讲的话转达给慧能大师来了解。因为这个祈是一种的修行祈，虽然是还未到达明心见性，就是讲还未到达目的地，但是已经伫路里伫咧行，伫路里伫咧行，有一天呢会到达目的地，当然呢就袂堕落恶道。目的地是啥物？就是开悟境地，也就是当好了脱生死的迄个最后的目标。神秀大师所做这个祈，虽然是还未到达迄个境界，但伊这首祈呢，确实叫人好好来去修行。当然，若是当依照这个祈来去修，就毋免对在三恶道中，这绝对无毋对。所以五祖啊，叫大家来讲，好好来上啊！恁依照这个祈来上，就免对恶道，这是绝对毋是咧骗人的，事实是如此。当然是也讲以此祈受有大利益。依照这个祈来修啊，是有真正大的利益。安怎讲有真正大的利益呢？照你来去修，将你的心的烦恼，该切落清去，使你内心清当拢无烦恼。安尼就会当得到解脱啦。有啥物利益比这较大呢？当然，这就是会当得到大利益。这是这位同主对慧能大师所讲的话。慧能曰：上人，这个中间呢有一个括号，内底有规矩讲：一本有五欲要相处，结来成缘。就是讲另外有一本六祖坛经，在前面咱讲了，这六祖坛经啦，拢总有7种的本。7种本其中有一本啦，有安尼写，讲慧能曰：五欲要相处，来结来成缘。这是另外一本有安尼写啦，但是另外其中一本，毋是咱一本啦。意思是讲，我呢也要来上这个祈，会当互来结来成缘，那就是讲，甲这位神秀大师啊，来结一个法缘啦。那咱即摆就根据咱遮所引的。慧能曰：上人，慧能大师呢，就对这位同主安尼讲上人。慧能大师真客气啦，伊将这个同主呢，甲称呼过都讲是上人，这是一种的尊重的称呼。讲我呢，在这个所在来搭这个卡队，已经是有8个月。卡队这是精美的物件，在前面我有甲咱各位讲过。凡是伫参庄人，捌见过美的人，或者是捌看过卡队的人，才会当了解啥做卡队。因为捌见过人根本毋捌。卡队甲前驱啦，这是两个无共款的物件。不过共款拢是将这个米甲前回白。咱这个米呢，本来是切啊，先将这个稻仔甲剥落，也该照顾，就出迄个切啊。切啊呢，到甲熟的时阵，就该挂起来。挂起来，做这个切啊呢，就该收成拍花打咯。拍花打了呢，先该压过，将个较早是用土人啦。这土人该压过啦，就变成米，就将迄个切啊外面的粗糠，该扔掉去，变成迄个米。但是米呢有米糠啊，这个米糠呢必须用个蒸驱该蒸回白，或者是用卡队该蒸回白。这个蒸的方法呢，就是互迄个米甲米的中间呢，伫咧发生摩擦。那么在这摩擦中呢，外面迄层皮，就是讲迄个米糠啊，就会当好该蒸白来啦。这就是蒸驱。那这蒸驱变成种手蒸的咯，
这个卡对呢，毋是用个手种的，卡对共款啊，要放米啊，我那是有一个圆圆迄个种区伫遐。但是呢，伊斗一支较大支的迄个种区锤，这个种区锤呢，搁再另外斗一支长长的物件。这支长长的物件，一另外这边搁再装一支碳环管，两支条啊，甲伊拆掉咧，就将个卡甲伊搭落去，搭落迄个卡对迄个锤啊，当然就搭落就翘倒起来啦。翘倒起来了，你即马卡甲放去，将你就种倒落去。就像一个一个种，这个当然是较有力啦。这都是卡对。这是咱田庄人，那差不多30-40年前啊，应该是要有这个物件。咱现在是毋是啦？咱现在是土人耕，是米甲。所以切啊呢，你即马摕去米甲的所在去，就先将草坑甲你加掉，草坑加掉了，换米坑甲你加掉，就加出来就变成白米。这当然就是科学所属。现在些人根本你也无需要去下土人，也无需要去种米。下土人呢，这若是毋是田庄人啊，根本呢讲听嘛无。所以叫做讲做土人，就敢若像一顶石帽啊共款。讲石帽来讲，可能咱现在些人毋捌看人，根本嘛是毋捌。要下土人，迄是一个真重的物件。平常时阵若无两个人下袂振动。因为即马切仔甲下落，甲伊下就是讲将迄个切仔甲伊硬，变成讲下面是一块，面顶是一块，下面迄块咧是踩伫土骹，面顶迄块，你即马甲下回振动，那么结果咧就是就安尼咧，将即个切仔呢甲伊硬互破去，将即个米坑啊，即个草坑啦，甲切仔甲伊硬开，硬开了呢，则切仔换切仔，草坑换草坑。就这个米还米啦，草坑还草坑。然后自这个米，再过来摕去，过来加过，过来去煎过，变成连这个米坑加掉，变成白米。所以过去若要食一个饭啊，就要经过遮尔济，遮尔辛苦手续。伫遮所讲就是讲，伊慧能大师啊，五祖看讲，哎呀，这个人根基太来了。但是呢，确实无要互边仔人知，所以结果就甲赶对迄个骹对茎的所在，叫去种米。所以才讲我呢，在这个骹对茎的所在，已经8个多月，米种兴一动静。讲我将来也未到甲迄个动静，这动静就是讲五祖伊祖堂的面头前，也就是也未到甲五祖的方丈了面头前去，伊连去都毋捌去当嘅，毋知讲到底伫对啦。讲望上人啊，引之期前礼拜，讲希望上人啊，你会当好甲引，这个引就是导引，就是甲引导带意思啊。就是讲愿望上人，你甲带去迄个基的面头前来礼拜。基就是神秀大师所做的基，因为神秀大师做迄个基了，六祖咧就讲哇，这个基非常好啊！恁大家应当呢都爱甲摆一个香案，都好好来去烧香，来礼拜。你若是大家拢会当好来上这个基呢，也会当好来见成啊！这是无毋对的咯，因为你只要把内心的烦恼，那个去互清气，当然就是明心见性啦。这个六祖呢，希望这个堂主会当甲伊带去，在迄个神秀大师所做的基的面头前，要去甲伊顶礼。讲堂主引之期前礼拜，因为慧能大师那个要求咯，所以这个堂主真是都甲伊带啦。带到迄个南边的走廊，神秀大师写记迄个所在，因为遐有摆香案伫咧，伊就伫遐都甲伊顶礼啦，顶礼迄个基，因为这个基是
古祖黄金大师叫每一个人都爱拜，都爱甲尊重，爱甲拜，爱甲尊重，这是非常的正确。因为虽然毋是一个见性期，却是一个修行期。这修行期对咱凡夫伫咧修行人，应当讲起来更加较重要。慧能大师的期，就是已经证着迄个理了。新秀大师的期呢，还搁在思想修行中。一边讲慧能曰：“慧能不识字，称上人为土。”迄当时阵拜了呢，这个慧能大师就讲啦，讲我慧能呢毋捌字，请上人来甲读这个字。这个就是讲叫迄个童子将这个字来读一遍互伊听。对这个不识字，在这个外表甲看起来，当然就是咧指讲这位慧能大师呢，根本伊毋捌字，一字都毋捌。因为自己都毋捌，当然在写啥伊嘛毋知啦。所以希望人读互伊听。不过这个不识字也会使甲伊当作讲慧能大师伊毋是在外表的文字来去研究佛法。慧能大师呢，乃是离开有形上的文字，乃是呢将内面来去回光返照。将内面来去得到明心见性，所以这个不识字者，也可以甲伊当作讲就是一种的超越文字的意思。因为慧能大师是超越着文字，将内心来去回光返照，得到明心见性，所以才会当做出一个开悟期来。这是咱对这句话应该进一步来去体会所在。注意看先听众。咱今仔日节目时间经到，所以我甲咱各位所讲解的六祖大经就讲到这个所在。感谢诸位收听，祝诸位法喜充满。